在表中，目标族群的年龄分布在20到40岁之中，男女比例没有明显的差距。多数人认为目前使用的灯饰缺点为不耐用，优点为外观设计良好。最想加入的元素为更省成本。我分析了这个最受关注的3大因素，利用成对比较法，决定一组产品的目标相对顺序，更了解它的重要的排序。目标设计的第一个为高度耐用，再来为外观设计，最后为低成本。研究结果将在进行研发产品时优先纳入考量。根据目前获得的资讯，我拟定一份产品设计规格。此表格可以帮助在开发产品之前更确认产品将会走的方向。表格中产品表现期望的元素有：1. 耐用度高；2. 可以与人互动；3. 结合视觉暂留原理呈现灯罩的动画；第4. 吸引人们的目光；第5. 产品可以承受较粗鲁的操作；第6. 产品能够省能源。其中也拟定的成本部分包含材料、人事、制造成本。材料部分，产品必须有80%由回收物制造。拟定产品设计规格是为了确保产品的开发以及后续的设计能够满足消费者的需求。这个为进度甘特图，黄色部分为已经完成，而绿色为未发展的部分。此次的进度在市场调查以及 CIS 发展。这个为预算表，还有参考资料。最后感谢你们的聆听，谢谢。各位老师、同学，大家好。我们这组的名称是茶余饭后，组员有丁佩欣、林嘉轩，指导老师为洪硕妍。这是我们的报告内容，因为第一次审查时已经将创作理念和案例分析完毕，因此这次的版本为独立创作，之前的内容就没有放进去做赘述。台湾文化中特别的是有礼尚往来的风俗习惯与传统，而伴手礼便是表达感谢与心意的最佳代表。但是伴手礼多为高精致食物，油脂与热量不仅会造成身体的负担，更是没有营养价值与实用意义。另外，层层叠叠的包装更是违背环保。而鱼产品相比之下富有高营养价值，在属于海岛国家的台湾中，渔产更属丰富。因此，我们想以自创品牌推广在台湾特具文化与历史的渔产。制作低钠少盐的鱼干，并且落实环保包装的概念，提升伴手礼的营养价值与内涵。针对在各年龄层的送礼行为做分析，可以发现年纪越大越重视礼数，预算也提高，而年龄层越往上，消费者更会愿意牺牲美味去换取更多的健康。在绿色包装分析中，不难发现包装问题多为太过复杂繁琐。而且多为一次性且占空间的设计，在讲求永续发展的现代环保已成趋势，而绿色包装是以天然植物作为原料，在产品的生命周期都不会危害环境。鱼干的出现是为了保存，虽然比不上新鲜的海产，但仍富含营养价值，并且在缺乏时能便利的做适当补充。鱼类富含丰富的蛋白质 DHA、EPA 等，能够达到预防心血管疾病的效果和其他效益。那使用禁忌的话，基本上就是秉持着多食无益、请勿过量的心，以避免亚硝胺摄取过多。在地理位置上，台湾渔港过去曾多达250个以上，与海洋渔产资源与民生文化的关系非常密切。然后我们做了竞争者分析，主要竞争者为淡雅简单的风格，包装也较为新颖。次要竞争者的风格色彩强烈，包装也较为传统。我们针对目标族群30到50岁具有经济能力的社会人士或是有家庭的夫妇做调查，发现族群在饮食的现况问题为上班时不方便开火，但外食不仅多为油腻，还有食安问题和营养均衡的疑虑。
因此需求点为成分透明化、营养价值提高、方便携带与不腻口的饮食。那我们便想要提供富含营养价值的鱼制品，并且制作时成分透明、简单，提供小包装的设计。另外，让茶叶结合鱼干，以消除鱼腥与腻口的味道。在包装需求上，则可看出多倾向简约而非华丽复杂的风格。把前面的竞争者调查放在实质分析上，我们是想接近 B 的简约现代风格，不仅与目标族群的喜好一致，简约的风格也符合我们简单环保的创作理念。然后这是我们的5W2句。以鱼为中心做的心智图，我们是倾向制造干燥类的鱼制品，包含鱼干与鱼松，然后想结合台湾的文化，包括茶文化、渔业文化、节庆与伴手礼文化。以上述目标作为发想，决定采用代表台湾渔业文化与高营养价值的鲔鱼，和清爽解腻的茶叶做结合，制造出清爽无负担的新兴零食。取名叫茶余饭后是结合了茶余2个字，而将原本后面的后改为邂逅的后，是想表达茶和鱼邂逅的意思。我们的英文便是叫做 When Fish with Tea， 就是指当鱼遇见了茶。产品本身采用台湾茶作为鱼干的4种口味，将茶和鱼一起烘焙。原先茶余饭后的本意为休息或是空闲的时候，正符合我们想要将品尝在家常见的配方使命鱼松和鱼干做一个新的包装概念，让它能在用餐以外的休闲时间，也能如同零食般自在的享用。口味上，我们结合台湾的特色名茶，例如洞顶乌龙茶、文山包种、东方美人或是红玉红茶等。然后 logo 发想上，我们尝试了许多不同的风格，文字也做了一些尝试跟改变。那我们最后是选择以文字为主、图案为辅的设计。文字上以圆润饱满的笔迹勾勒出对食品美味的坚持，而文字间又透过愉快的心情做点缀。图像则是传递出茶结合在鱼之中互相融合的契合与趣味性。鱼的上药姿态则表示食材的新鲜。色彩上的话，我们是采用古朴的褐色调作为基底，让台湾的历史与文化透过色彩刻画在充满古色古香的风味中。然后这是我们的黑白照跟彩色照。最后是甘特图，那参考文献都已经标注在内文中。报告到这里，谢谢。各位老师、同学，大家好，我是视传组学号11号陈义婷。不好意思。然后我的作品主题叫做《热潮100》，然后指导老师是洪硕妍。在目录上，在这个目录上 PPT 上面，我有标示红字的，代表就是这次我有新增项目的单元。然后在介绍我的作品之前，我想先简单解释一下什么叫做“吵”这个字义。什么叫做吵？吵就是争吵，然后用更加强烈，或许是更具有伤害性的语言加于他人。当然，吵也是我们随处可见的哼调方式。那如果吵跟吵合起来会变成什么呢？就以这个心智图来看的话，我们可以看到，可以联想到温度升高、红色、爆炸等相关的关键字。我的作品是以吵为发想，将社会上所遇到的争执跟纷争取谐音炒菜的炒，并设计一本专属介绍吵架的炒的菜的食谱。而书本的内容介绍许多大小纷争，透过食品介绍料理的口吻，让人们了解纷争的理由跟带来的后果，且希望这样透过简单又幽默的方式来警惕人们，吵架的程度越高，就像吃太多高热量的食物一样。身体跟身心都会承受不了而崩溃，所以避免人与人之间吵架，甚至严重到动手打架，应要维持良好的关系，并与跟对方冷静的沟通。而我认为，
吵就是人与人之间交际中一定会遇到的状况，即使你跟对方的关系再好都一样。如果将吵的范围扩大，就是群体跟群体之间也因为人多嘴杂，更常会发生因为意见不同而起纠纷的时候。所以由此可见，不管哪一种环境，吵永远是我们无法移除掉的病症。而我会利用食谱当做我的表现方式，是认为吵架就像料理中的主菜一样，在构成吵架前，除了一般的对话外，造成纠纷的话语跟动作也是造就这个料理的关键之一，并加上一些其他的外在因素，比如时间或是地点，就像制作真正的料理先行准备的材料跟调味料的步骤。所以我认为，所以呈现的结果外，吵架时的过程是我主要的表达方式。配合时的概念，我将主题取名为"热炒100"，将传统热炒店的名称跟吵架的炒结合而成。而后面的100并不是100道菜，而是价格100块的热炒料理。后续我制作的方式上也会配合从100元料理里面挑选比较有人气、知名度的菜肴来进行绘制的设计。在作品的内容内我主要做一本小册子，就是食谱，让人家翻阅。内容包括当今的抗议事件跟议题和一般的吵架纠纷，就是比喻食谱内的料理名称、事件发生的原因跟后续的结果跟影响，比喻食谱的食用后的热量大法，并提供改善的吵架建议，比喻各种减重与养生的方法，并依序影响的人数跟范围排序小吵跟大吵的程度关系。而右边的图就是我认定的小吵跟大吵的关心程度图。而周边我也会利用配合时的概念而延伸，内容包括第一个